河边草丛里死去的婴儿，医院里的骨灰，相差17岁的恋人，叫老赵的还是叫哥的？极度的安全感缺失，不让我看他手机，我能在外面找女人吗？一夜荒唐，这一段的跳过去，一场噩梦，这种沉重的打击，差点就看亮了，啥了？哎，我说人倒霉，喝凉水都这样，眼睛大大的，皮肤然后智力都会受到影响的，一个为梅毒买单的孩子，本身是患有梅毒的，梅毒。不知道什么原因，敬请收看本期夜线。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正在为您播出的夜线节目，我是张悦。今天的夜线节目啊，我们从上海的一个晨练老人在草丛里边捡了一个没有生命迹象的孩子说起，一起来看。还愿梳理来龙去脉。2015年5月23日的清晨，晨练的人们陆续出现在小河边，其中有一位姓朱的老人，他打算趁着不错的天气出来钓鱼，但是当他走到河边绿化带时，却发现草丛中有一个奇怪的东西。那天早上啊，我去钓鱼，打河以后呢，我就是散步呢，就是发现草丛当中呢有个白色的包裹。四周是茂密的植物，鲜有人迹，却赫然出现一个白色包裹。朱先生十分好奇，他走过去打算看个究竟。棉被那个样子打开了以后，里面呢就是用那个好像是个被褥单呢包着的，那么就是我也好奇，那么我就用脚呢轻轻的一踢的踢开了，一看呢是一个已经死掉的小的婴儿。眼前的一切让老人大惊失色，他迅速拨打了报警电话。赶到现场的时候，就是发现一个弃婴，是用一个白颜色的裹被包裹的，小孩子呢脸上已经发青了，已经没有气息了。这个白颜色裹被呢，我们一看应该是医院里的裹被，不是自己家里的裹被。距离河边绿化带不远，正是上海市松江区妇幼保健院。这个被包裹着的孩子是否来自这所医院呢？然后呢，我就去妇保院，主任呢就跟我说，医院里面的小孩出去都是把那个蜡烛包回收的，一般性的话都是不可能就是拿着那个蜡烛包一起出去的。院方确认这条白色裹被确实是来自本院，但是新生儿出院必须交还医院，那么这个孩子连同他身上的被子又为什么会出现在河边的草丛里呢？所以呢，根据这个情况呢，我们排摸下来了，他说只有一个蜡烛包没有还，押金就是没退，然后就把那个小孩抱走了。然后我们就是到院方调监控，当天事发的监控画面呢显示呢，19号凌晨有一个男的从病房里面直接把小孩抱走了。当时呢，根据院方的指认，这个人就是抱走小孩的，就是他的父亲。从医院提供的监控可以看到，确实有一名男子抱走了一名新生婴儿，但是又怎么能证明这被抱走的孩子就是死在河边绿化带里的那个婴儿呢？因为现场有照片的，我们把照片带到产房里面去了。产房里面的医生说呢，就是这个小孩呢就是刚出生的。然后我们又到病房里面去了，因为他逗我们住在病房里面，医生和护士都护理过的，小孩也看到过的，他们知道这个小孩。然后我把照片给他们看，他们就认出了就是这个小孩。因为抱走新生儿必须在医院签字备案，警方根据医院提供的信息，在上海市青浦区找到了正在一处工地上干活的水电工刘某。在警方的询问下，刘某供述自己的女友窦某正在外购物，随后他打电话与窦某确定了见面的地点。窦某上车的时候呢，神色还是比较紧张的，然后呢跟刘某看到了，刘某也在车上，然后他就问什么事情，然后他们两个呢，这个时候呢，一起问我们民警说什么事情，然后我们就跟他说是有个案件需要你们协助调查，然后他们两个就互相在争论，有点小争论，然后这个是那个窦某呢已经意识到了，就是小孩的事情，就跟他说小孩的事情，肯定是小孩的事情，
然后那个他们两个就不想了。在传唤至派出所以后呢，他们就叫着小孩子就被刘某扔到了那个西宁北路的路边花园里面。那么这个生命终结在河边的婴儿到底是死于什么原因？结合相应的这个他本身的脏器情况来看，他的肺部呢是存在一个没有完全扩张开的这样一种状态，也就是说肺部的发育不是特别的完全。那么鉴定的专家呢认为，像这种早产儿而且肺部有所发育不全的情况，如果经过适当的护理和哺育的话，那么是有存活的一个可能性的。但是结合本案的实际情况来看，新生儿出生之后即被刘某抛弃，那么他处在一个无人照料的情况下，那么加上他这个肺部发育不全的一个情况，最终呢新生儿是因为呼吸衰竭导致了他本身的一个死亡。一对父母难道仅仅因为自己的孩子是个早产儿就会把他丢弃吗？事情看上去并非这么简单。孩子的母亲窦某对遗弃孩子的原因一直躲躲闪闪。这一段就跳过去了。那么窦某想跳过去的这段经历到底是什么？又是什么原因使这对父母可以狠心将自己怀胎数月产下的孩子丢弃，直至他亡命于河边呢？观众朋友正在播出夜线。那一个亲妈把自己有病的孩子给扔了，放任那个孩子死掉，听到这种事儿，我们马上就会想到几种可能性哈。第一种，我们一定会觉得一定是这个亲妈非常的冷酷自私残忍哈，不负责任。第二，她可能确有难处，她可能是在经济上或者在人际支持系统上，就是他无计可施了才会这样的吧。还有第三种可能性，就是这个做妈妈的他对母亲这个角色这个形象有没有认同，他很有可能根本就无法认同这个形象。那么这又跟这位母亲他自己跟他的母亲的关系是什么样，在他的心里母亲的形象定位到底是什么样有关。我们接着往下看。2012年，刘某从安徽老家来到上海，在青浦区的工地上打工。一年之后，经人介绍认识了老乡，23岁的姑娘窦某。因为我看他蛮老实的，我也跟他说我家里情况，反正我全程我也不瞒不备，家里有小孩，我家庭情况不大好，对吧？该怎么说怎么说。刘某诚实的自报家门，自幼失孤，随养父母长大，而后结婚离异欠债，尚有一个12岁的儿子在老家。刘某的境遇让他在这次相亲过程中毫无自信，但让他没想到的是，这个比他年轻17岁的女孩竟然一口答应了下来。好看又不能当饭吃，有钱也只是一时的，又不能一辈子有钱，人穷志不穷，我就是看到他的老实本分。听上去这是段不嫌贫爱富的美好爱情，但是现实生活中总是暗藏机关，一天天的柴米油盐总会把生活的真实版本暴露出来。就会会问他，就是有时候说也说，就随便说说，随便说了一下，但是说的很少的，对这方面的说的很少的。窦某并没有向男友过多讲述自己的家庭境况，这对一心打工挣钱过日子的刘某来说并没构成太多困惑。但是在这段情感关系中，面对这个比自己大17岁的离异男子，窦某却始终处于一种极大的不安全感中。没他有事瞒着我，我害怕他有事瞒着我。那么这个姑娘的恐惧和忧虑到底来自哪里呢？他不让我看他手机，反正到晚上的话他睡着了我就拿他的手机看，然后他朋友都知道的。他说，我说，你老公之前给个姓吴的，那我一听火了呀，我说我给你都一年多了，你也没告诉我说你其他有什么女的呀、跟你有关系啊，你还跟人家联系啊什么。啊，不是的，那是他是下班了，然后就是在工地睡觉消磨时间嘛，就像没事聊两句。我想这有什么好看，他非要看，看就看呗，
啊，他被拉下来，他跟我吵，他说啊，你这又是在外面这那个了，找女人。我说我可能找女人吗？我说我家庭条件这么困难，我能在外面找女人吗？我说可能吗？我说你想多了。刘某对自己家境条件的分析，并没有阻止女友的怒气。吵架当晚，窦某离家出走，去网吧见了网友，并且彻夜未归。这一段能跳过去吗？窦某始终不愿意再次回忆这个让他悔恨终生的晚上。第二天早上，重新回到自己生活里的窦某，试图遗忘这个夜晚。其实我感觉我生得太早了，我应该生在80后，不应该生在90。我有一颗80后的心，听的基本上全是老歌。窦某最爱听的歌是《我的未来不是梦》，但是未来究竟是美梦还是噩梦，这个20岁出头的姑娘却无法把控。不久，她发现自己有些不对劲儿。她说好像怀孕了，我说你去检查一下吧。前期就是2-3个月的时候带那个就是例假一直来的，然后后来等到4个月之后一直没有，那时候我才确信我自己是怀孕。我也跟她商量了。他说就算你把孩子生下来了也没人带，没人带，我说我自己带。他说你这么小怎么会带孩子，他说你连自己都照顾不好。那我就跟他说，我说有可能是男孩，他说不要，他家有男孩呀，他想要闺女啊。他有个朋友，他姐姐不生小孩，他说如果要是男孩的话他们就要的。我当时嘛说同意没同意，说没同意嘛，反正就跟他就讲，同意没同意，反正小孩没生下来，没有具体的决定。我拒绝，我就不吭声，我天天跟着弄，天天跟着弄。当时窦某只有22岁，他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个即将降生的孩子，而男友又有把孩子送人的打算，于是左思右想之后的窦某决定向自己的母亲求助。然后有一天我打电话给妈妈，妈妈就是也是很高兴，我说我快要生了，你能不能过来帮我照顾一下。然后她就说你妹妹还要上学呢，我每天还要照顾她，我没有空来照顾你。我就为了妈妈说了这句话，我哭了好几天。我就在想我不是她闺女吗？他只注重他一个。既然已经失去了母亲的援手，那么窦某是否能获得来自父亲的帮助呢？不敢告诉爸爸，我害怕爸爸昏倒过去，因为爸爸心脏不好。爸爸就是有时候心情好了对你好一点，心情不好了就暴打一顿。我从小到大经常被挨打，好好的也被打一顿，不好的也被打一顿。窦某的叙述大致粗略地勾画出了他自幼生活的家庭的样貌。在窦某15岁那年，他的父母离了婚。他有外遇。有外遇。我爸，我觉得我爸就是因为喜欢他的性格。人又长得漂亮，性格又好，不像我妈长得又矮又丑，性格也不好，两个人经常吵架打架。这对脾气暴烈的夫妻最终毁了这个家庭。离婚之后，窦某跟着父亲生活，开始了他与继母相处的日子。每天早上6点都起床，然后做饭，天天就是洗衣做饭，洗衣做饭，这样的日子过得真的。我现在就在家里面，我就是一个保姆了身份，不像人家一般小孩在家里面洗衣做饭不做的。怎么说呢，继母更过分。你说你一个女的，你比我大那么多岁，你不知道照顾小孩，你还天天什么东西都让小孩洗。我每次想哭，我只会在家里面，我爸每次打我，他都不让我们哭的。我每次哭的时候，我只会自己一个人偷偷的躲出去哭，放声大哭，
在爸爸面前，爸爸就说不准哭，别回去，那我们天天就忍气吞声的，那个日子过得真的不像别人家里的家庭，被爸爸妈妈打了说了，你想哭你就哭吧，无所谓的，在家里面就是很憋屈的那种。窦某在这种憋屈的生活里忍受了5年，2013年，这个20岁的姑娘离开老家来到上海，几乎是在同一年，她认识了刘某。我无非就是想找个依靠，他对我就是有点像朋友，有点像父亲，但是这个男朋友的话，我就感觉没什么，我就感觉这个人我要托付终身。这是一种务实的生活态度，是一个缺少家庭温暖的孩子以生存和安全感作为前提的生活要求。衣服想洗了洗，不想洗了他洗，饭了不想做了他做，反正不想干什么事都会有人帮你做掉。在家里面就是你不管你做不做的事情，不想做强迫着你你也要把它做掉。生活呢，我经常打电话给他，在那工地的，我说，下雨的时候他上班，我都说，你要当心骑车子，骑电瓶车要当心，下雨的时候不要跟别人抢道，要走正道，不要走反道，我都跟他说。每次回来，烧了一锅菜，然后给他慢慢吃呗，反正一天两天坏不掉，反正这看他们。这么小也上班也蛮辛苦的，说在我心里感觉啊，是不是也不容易。没有偶像剧里那种死去活来的爱情，这两个背负着各自坎坷生活走到一起的男女，在生活稍有安定之后，自然的想到了结婚。其实也没怎么跟爸爸说，也就是我说能谈男朋友了，我爸说哪的，我就说是安徽的，他说多大年纪，我说40岁的，他说哇塞妈，你找一个比你爸就比你爸小3岁的，你是回来叫他叫我叫老赵的还是叫哥呢？然后我爸就不同意嘛，我说你把户口本给我呗，他说你要户口干嘛，结婚登记就不给我吧。拿不到户口，婚自然也结不成。窦某又发现自己有了身孕，此刻他并不知道前方还有更大的困境在等着他。5月17号，大概早上的时候，窦某这个发现自己，他按他们自己的讲法说是有见红的情况，觉得可能就是怀孕可能有点状况，那么他们决定到医院去看。两人呢当时是先到了松江区的四经医院去检查，他就说你的血液里面有东西，然后他就不是很确定，然后他就直接转院了。那么医生按照例行的给他们做了检查以后，发现这个窦某他其实这个本身是患有梅毒的。这就是两人吵架之后窦某愤而离家与网友度过一晚的代价。这个失去理智的夜晚让他感染了梅毒，随后窦某又在毫不知情的情况下怀了孕。他自己不知道梅毒，可能就是怀孕了，然后做产检，然后呢一个相关检查梅毒啊各方面艾滋病都要检查，然后查出来也梅毒，然后梅毒以后呢他可能孩子大概已经有29周左右了。梅毒啊，不知道什么病，反正我也知道这个梅毒，看那个拆出来的到处贴的都是那个梅毒什么东西的，别的什么病我不知道。梅毒的妈妈，然后那个母婴传播的几率还是比率还是蛮大的，然后呢通常这种情况呢可能心血管受损的几率还蛮大的，然后通常要进一步检查进一步治疗。通常新生儿感染上梅毒的话，然后呢通常最主要是骨骼脏器然后受到损伤，然后其余的就是说全身各大脏器也会受到损伤，皮肤然后智力都会受到影响的。那是一种程度的打击，那时候我才知道那是多么危险的一件事情。我当时我差点就瘫掉了，我说越是家庭困难越是那个，这现在又这样，
哎，我说人倒霉，喝凉水都摘牙呀，我心里在想啊。你看我一下，我看你一下，傻了，傻在哪？我先开始去医院的时候是生的时候，因为还没到周，他医生就建议我打保胎针，你要把孩子保住，然后拖延几个月再生。我问这个小孩具体到底能不能治好，他说不一定，你要治好了要一笔很多的钱。那么这个刘某和窦某在了解了这样一个情况以后，他们俩就开始进行一个商议，那么觉得说这个打听了一下，这种小孩就是个胎儿，如果生下来的话，你要给他进行治疗，那这个治疗的费用应该来说是相对于他们的这个打工者的这样一个经济条件来讲是非常高昂的，他们觉得自己可能不太有能力来负担。因为种种原因困难的话，药停掉就停掉了，就是保胎药停掉了呗。通常母亲感染梅毒会增加胎儿先兆流产的可能性，夫妻俩商定停止打保胎药，就意味着窦某随时有早产的可能。2015年5月19日凌晨，怀孕29周的窦某产下了一个体重1300克的小男婴。小孩子出来的评分应该是10分是正常的，他只有3到2分是属于重度窒息的。眼睛大大的，我就看了一眼。生下来以后呢，这个我们儿科医生就要跟家属沟通了，因为这个小孩是梅毒的，而且是早产的，我们医院的医疗条件是有限的，要送到上海去治疗的。然后这个首先这个窦是说了要放弃治疗的，因为他在那个小孩敲小孩脚印的那张纸头上已经写过了放弃小孩治疗，那还要去跟他老公再次的去核对一下，他老公也表示就是放弃治疗，因为送到上海去的话他们自己说是需要一大笔的费用的，然后这个可能他自己说的医疗费用承担不起，然后跟儿科医生协商好了以后自行抱回去的。他说要拿包被，我说没包被，他说你给200块钱给这个被子借给你用，这个被子包了我就抱走了。从这个妇幼保健院调取的相应的监控情况来看，那么是在这个新生儿刚生下来以后，随即呢是有医院工作人员在经得嫌疑人刘某和窦某同意的情况下，这个新生儿呢就交到了刘某的手里。那么在这个过程中，他们并没有人提出来过要为小孩再确诊一下他到底是什么样一个情况。有可能会感染上，因为呢这个垂直传播的几率很高，然后呢孩子生出来以后脱离母体了，我们要给他小孩子要进一步检查的，看看有没有存在梅毒感染的情况，要进一步检查。但是这个检查呢，我们医院可能就是说必须要专科医院检查，然后呢家属呢他就可能有点犹豫，孩子太小，然后呢就是说然后可能存活率很低下。抱着孩子的刘某乘电梯离开了产房，此刻他没有明确的前往的地点，但是这不妨碍他心里的那个模糊而确定的打算。头是轰轰的乱七八糟的，啊一回想想这一回想想的乱七八糟的，又想到自己，我说那以前要给父母要给自己扔掉怎么办？哎，那个，这都想了，报了组吧，坐车子不停，过了个桥，看了个公园，我说，哎呀，我就是把它丢在那边吧。2015年春天的深夜，这个没有名字的小男孩背负着母亲的过错，与他刚刚到来的这个世界擦肩而过。他的父母在自己的骨肉与自己的未来之间选择了后者，这个孩子无辜地用生命服从了亲生父母放弃他的选择。不管从道德的角度来考量，或者从法律的角度来考量的话，可能他们都考虑的不是很周全，没有想到这样一个问题。那么首先从道德上来讲的话，这个像有些这个我们这个之前存在的一些社会陋习啊，觉得小孩有病啊，这种残疾儿啊、病儿啊，或者说甚至在原来这个像女婴，因为歧视女性，都会存在一个父母主动去把小孩抛弃的、遗弃的这样一个情况。那么他们可能觉得就是自己的小孩自己生下来的，他可能就是没有把他作为一个生命来尊重，而是觉得说，嗯，这是我生下来的，我可以就是
有按照自己的意愿去对他进行一个，可能不太恰当的讲，对他进行一个处理啊。然后从法律上来讲，他们都就是很明确的说，没有想到自己的行为这么的严重，说都已经到了犯罪的这样一个程度。他觉得好像就是说，我自己小孩我不要了，我就扔了啊，好像跟别人没有什么关系。但是他恰恰忘了，这个小孩他本身也是生命，那么你去采用这个把他抛弃掉的话，实际上也是抛弃一条生命，那这本身也是一个犯罪的行为。嗯，说道解析集思广益。观众朋友正在播出夜线，我们今天在谈一个就是亲生父母抛弃自己的新生婴儿导致其死亡的事件。到场嘉宾媒体人黄飞爵博士，另外一位是北京协和医学院人文与社科科学学院的生命伦理学博士张迪先生，欢迎您。就像检察官说的，可能这对男女一直以来就认为孩子是我生的，我生的孩子，所以我就有权利决定怎么处置他。他们没有想到这个是犯法的，这不光是犯法的，而且还是一个很严重的犯法。他们这个叫故意杀人罪，但是这个故意杀人罪跟那个拿着刀去主动把人给捅了又不是一回事儿。他并没有主动去杀人，他只是放在那儿，然后放任了一个夺去生命的这样的一个事件的发生。所以他们这一类的故意杀人属于主观恶性不太大，社会危害性也不是特别大的那一类，因此在判刑的时候，女的判了4年，男的判了3年半。我不知道张迪博士，就是在你们的生命伦理学的这个领域里边，你们通过解读这样的一个跟生命伦理相关的案件，你们会觉得有什么样的反思？首先咱们从这个案件当中，我感觉到这个两位年轻的这个男女，他们的这种思想是一种家长主义的一种思想，家长主义的思想。他们认为我的孩子我就有完全的处置权，这个孩子他做什么东西都是由我来管束的。那么他这种思想其实就源于咱们的整个的这个古代的这样一种思想的传承，封建主义的这样一种传承。那么我们看到了这两对这个男女，他们的家长也是有这样一种家长主义的思想。那么他们的父母去指使他们做，比如说洗衣服、做饭啊，然后任意的打骂他们，把他们作为一种商品，而不是一个具有自主意愿的一种个体来尊重他们。这样一种家长主义的作风，使得这一对男女最终做出了这样一种决定，把他们的后代，把他们的这个孩子也随意处置了、所以这种家长主义的作风使得他们有这样一种行为。这一类的事在中国古代也是屡有发生的。是的，这种现象其实在中国古代也好，或者是在外国的这个历史当中都还是存在的。我们把它叫做杀婴。那么古代的时候，如果说孩子我们在生下来的时候有肉眼可及的畸形的情况下，那么通常这些孩子可能不会生下来活很长时间，并且可能确实会有很大的痛苦。那么在那种情况下，并且当时的医疗条件无法挽救他们，无法来治愈他们，那么那个时候很多的父母都会选择杀婴这样一种途径。那么这样一种行为在当时那种情境下，我们认为还是可以得到辩护的。但是回到当下，我们看到这些孩子可以通过一些医疗的干预能够有所好转，但是他们的父母仍旧选择这样一种行为，那么显然在道德上是说不过去的，是有问题的。这是您说的是不懂得把孩子当成一个生命去尊重，而把它当成一个我的东西，所以我就可以随意处置，而且是代代相因，最后就出了这样的事情，这是一个反思的问题。另外一个呢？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看到了，这一对夫妇呢，他们没有相关的法律上的知识，也在道德上也有一些问题。那么他们对医学上的常识啊、健康这些方面的知识都是非常缺乏的。那么我们看到他们的父母所生活的那种环境，显然也不具备给予他们传授这样一种知识和教育。那么我们就可以考虑到，是不是在他们在去医院，或者是他们在工地上，或者他们居住的这个社区，能够有一些人能够帮助他们，比如说社工啊、义工啊，去协助他们来做出这样一个决定，因为他们没有这样的知识，他们周围人也没有。对，这些在大城市打工漂泊的异乡人，他们身边也缺少亲戚朋友，缺少人际支持，他出了事儿，他没地儿商量，他认识的那3-2个人啊，跟他
的那个水平可能差不多，也拿不了个什么主意。所以其实我们的城市在各种系统里都非常需要有这一类的义工的存在，其实就是陪伴、商量、给予意见、给予一定的安慰。虽然这些人也不一定真的就能从本质上救你什么，但是这样的人的存在是能够避免很多错误的决定的。那从个人生活历程上，刚刚您说到这个家长主义，就说到这个女孩哈，她从小她妈妈跟她爸爸离婚就不管她了，她去向妈妈求助，你能不能来照顾我几天，我没工夫管你，妈妈不爱她，爸爸拿她当个小保姆随便使唤，说打就打，说骂就骂。然后这个孩子呢，这个女孩子后来碰到了一个比岁数自己岁数大很多，然后各方面条件都很差的男性，男的都觉得自卑，就我配不上这个女孩，这女孩我就跟你了，我不贪财产，你以为好像是比如说不贪图钱财什么的这样一个美好爱情故事，其实是这样的冷酷的家庭里面长大的一个孩子，他太缺爱了，他就想找这么一个安全的港湾，偏偏即使是也可能是因为他太缺爱了，即使那港湾挺安全的，他依然觉得不安全，会为一点鸡毛蒜皮又有不安全感，当有不安全感的时候他又不会处理，就是所谓的跟网友一夜情，然后就导致了他自己的生病和后来孩子的一场危机。就是他整个的那个过程你都能看到，第一他极其缺爱缺温暖，第二他特别特别反感他父母不爱自己，对自己那么冷酷，但是其实他只会复制他父母的行为，就是当他自己当父母的时候，他也不知道怎么当一个有爱的父母，他爹妈随便处置他，他就只会随便处置自己的孩子，这就是一个悲剧命运的复制的过程。王老师怎么看？实际上这个弃婴啊，在被抛弃的时候，我觉得各方面其实都有自己的难处啊，医院有医院的难处，那个这个现在被认定为犯罪分子的两个父母也有难处，没有钱怎么看医生，对不对？这个医院呢也没法救，那如果到市里边这情况也不会比现在好，那么那时候他们就处于一种完全没有任何去处的、没有出路的、没有解救之道的这样一种状态。实际上这两个人是不太适合外出打工的，因为本来他们的劳动技能水平就不是很高嘛，那么所以他们所那个得到的这个薪水也是有限，另外一方面呢，自幼受的教育道德水准也不高，也不能正确处理年轻人恋爱婚姻家庭的一些事情，比如说吵了架你就可以发生一夜情吗？啊，你妈没有教你怎么做女人吗？这些事情都是导致后来悲剧的一些原因。妈妈扔下姑娘就走了，根本就没教。所以并不是所有的年轻人都适合离开家乡到大城市去打工的，但是现在的情况是绝大多数的年轻人都离开了自己的家乡跑到大城市，甚至就是一窝蜂的涌向啊京、这个沪、会啊深这几个城市里边，那么造成了在这个城市当中，不是的，有些人是做得不错，但是有一些就像今天我们本案当中两个当事人，他本来自己各方面都有缺陷啊，一旦遇到危机就非常非常的困难。所以呢我们现在是提倡是要家乡就业、就近就业，这个尽快的建立起新型的啊这个乡镇，这样的话呢，你比如说今天发生这个事情，如果父母不管，至少有亲朋好友一大堆，对不对？有一个亲情社会在里边，但是在一个遥远的大都市里边，人生地不熟，什么都没办法，那一没辙开始乱来，最后就走上了犯罪的道路。嗯，像这样的孩子呢，由于他成长背景的特殊，导致其实孩子在个性上、心理上是有他很大的缺陷的。这些特别大的缺陷，如果在一个相对平稳的生活里边，可能显现的问题还不是那么大。但是你把它放到一个特别艰难、特别有冲击性的环境，比如他本来他就没办法一下子适应大都市的生活，他也找不到特别合适的好的工作，他遇到的这些乱七八糟事他都不知道怎么处理。所以你看他上街骑电动车，都要他男朋友跟他说：“你顺着那人流走，你别逆着那个人流走。”就是对他来说，这样的生活真的是一份特别难的生活。这个时候，就是一个人自身的心理是否健康，小的时候是否得到过足够的爱，他是否有勇气面对眼前的现实的这些麻烦，有勇气承担和解决，就是这个个人的这个能力就暴露出来了。
而本来就是一个没有得到过爱的先天不足的孩子，在一个艰难的环境里边就更显得不知所措。我觉得这就是我看到的这个女孩的命运。嗯，但实际上我觉得社会可能对这些生活在特大型城市的打工仔啊，这个应该更多的关注和关爱。遇到像这种一点办法走投无路的夫妻的时候，如果有那时候有人伸出一把援手的话，至少还不至于情况像今天那么糟糕，走上这个违法犯罪的这样的道路。这个退而求其次吧，如果混得不好，至少不至于。